注意看，面对阿 Sir 的360度观察，老哥起初还想蒙混过关，可当阿 Sir 开始找机会截停之时，老哥可不敢赌阿 Sir 不会动手。既然演技无法过关，在下也略懂一些车技，一口气连续横切2个车道，2台道奇充电器的对决就此拉开了帷幕。警灯一开，悠哉悠哉，赶快去拿纸，蹲下就开始。欢迎收看《最后的自由》，讲美国老哥最后的自由。现在 FHP 佛罗里达州的阿 Sir 猫在路边执勤时，发现一辆黑色的轿车在限速70英里的道路上开到了75英里。由于再三之后闲着也是闲着，阿 Sir 决定跟上去。正好前挡裂了半个月，一直没能找到合适的有缘人报销一下，看看这位老哥会不会奋起反抗，最后来个大力贴贴。由于耽误了几秒钟才开始起步，此刻的阿 Sir 是大幅度落后，于是他很快便将车速提到了170公里每小时。此时路上的车流逐渐增多，为了能够快点跟上老哥，阿 Sir 提前打开了氛围灯。有了氛围灯的 buff 加持，效果那是相当明显。然而这也是一把双刃剑，因为当前方的老哥听见氛围灯时，也会第一时间做出反应来。如果是性能车，可以提前加速，不给阿 Sir 靠近的机会；如果是外形普通的家用车，也可以混入车流之中，让阿 Sir 认不出来。不过对于落后的比较多的阿 Sir 来说，此时的氛围灯是利大于弊。正是有着这样的 buff 加持，他才能在车流之中肆无忌惮的左右穿梭。只不过让人比较意外的是，阿 Sir 用这般车速跑了许久，应该早就跟上了老哥才对。现在看不见尾灯，说明老哥已经做好了防备，于是他再次加快车速，把这辆车的性能全都展示了出来。阿 Sir 所驾驶的这辆警用版的道奇充电器搭载5.7自吸 V8 发动机，最大马力377，100公里提速5.7秒，最高车速可以达到225公里每小时。本就强悍无比的性能，再加上阿 Sir 对这辆车的熟悉程度，尽管眼前的车流密集，但他依旧能够做到左右穿梭，宛如游龙一般，在车流之中翩翩起舞。阿 Sir 自顾自地在车流之中狂飙了如此之久，居然连老哥的尾灯都没有看到过一眼。这种情况有3种可能：一是阿 Sir 只是单纯的想要飙车；二是当老哥听到了氛围灯以后，以更快的车速逃跑，压根没给阿 Sir 靠近的机会；第3种就是老哥已经混入了车流，阿 Sir 经过时没有认出来，完美错开。来了，阿 Sir 看见了一辆眼熟的黑色轿车，于是便在他身后跟了许久。可这位老哥非但没有开溜，反而还放慢了车速，看来只是一位普通的 NPC。超车过后，在前方又发现了一辆黑色轿车。刚才起步时的距离太远，阿 Sir 根本没有看清楚老哥开的是什么车辆，所以只能凭借感觉一个个的上前试探。发现这老哥也非常淡定之后，阿 Sir 准备超车离开。可看着这辆和自己同款的道奇充电器，阿 Sir 是越看越不顺眼。他准备在这老哥身后再跟一会儿时，老哥却是率先坐不住了，一脚油门加速就想要开溜。这下让模棱两可的阿 Sir 立刻就有了正确答案。没想到这场对决居然拖了如此之久才开始，而且阿 Sir 更加没有想到的是这位老哥的实力。虽然两人开的是同款道奇充电器，可只是第一波加速就叫阿 Sir 丝毫不敢大意。有这般速度哪里需要演戏？趁现在让我们来看一下老哥是什么车技。好，没有想到居然是来自2位6星大佬的对决，不愧是人杰地灵的佛罗里达州，在这里你可以不活，但不能没活。而此刻两人的匹配才刚刚开始，阿 Sir 的雷达臂显示老哥的车速已经达到了210公里每小时。而让阿 Sir 更为震惊的是，车流如此密集的情况之下，老哥这般车速居然还敢大胆的超车，甚至还在前方钻了一个车缝。等到阿 Sir 赶来之时，看到2车并行，氛围灯叫破喉咙也没人绕道之时，阿 Sir 忍不住发出了怒吼。这么一耽搁，让本就落后的阿 Sir 甚至连尾灯都看不着。虽然此时右侧有匝道口，但左侧的灰尘已经暴露了老哥的方向。虽然看不见尾灯，但凭借丰富的经验，阿 Sir 仍旧在分地追赶老哥。只是他实在不愿意相信自己跑了3分多钟才追上了老哥，只是交手了1个回合就再次被甩开。而随着烟雾散尽，前方的车流依旧密集，哪里还看得到老哥的半点踪迹？难不成费尽千辛万苦才跟上了老哥，如此轻易的就叫他走掉了吗？心有不甘的阿 Sir 立刻呼叫队友支援。当阿 Sir 绕开了层层车流之后，终于在前方看到了那道黑色闪电。重燃希望的阿 Sir 不想再错过这个大好时机，趁着左侧没车，车速一度突破225公里每小时，想要借助这个机会将距离彻底追回。可正当他全力冲击之时，不知何时老哥已经去到了最右侧。阿 Sir 一边躲开眼前的 NPC， 一边观察老哥的动向。在如此密集的车流之中，他敏锐地发现老哥从右侧下了高速，于是连变6个车道跟了上来。可前方十字路口已然没有了老哥的踪影。根据老哥的车速和路口的车流，阿 Sir 在第一时间做出了判断，这里右转是老哥的最佳选择。果然，在转过弯来
之后，赫然发现老哥就在眼前，而这个距离已经大幅度缩短。看来是老哥以为这一套操作下来足够将阿 Sa 彻底甩开，很显然他也有些低估了阿 Sa 的实力，于是连忙打开色盲模式，开启新的回合。和刚才更考验技术的4车道高速不同，这条双向1车道的小路更加考验两人的打破和八字。而阿 Sa 氛围灯的 buff 加持在这里也愈发明显，只是一个路口，阿 Sa 便已经来到老哥身后，胜利的天平仿佛正朝着阿 Sa 这边倾斜。可越是关键时刻，阿 Sa 就越发不敢大意，毕竟这位老哥前面所展示出来的实力有目共睹，而此时的他也正在不断的加速，试图再一次和阿 Sa 拉开距离。可就在这时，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，只见老哥突然一脚急刹，不断的放慢车速，阿 Sa 险些追尾，可在避开时，赫然发现眼前还有一辆 NPC， 老哥避无可避，只能撞了上去，可阿 Sa 却是完好无损的通过。这究竟是怎么做到的？让我们看一次回放。当老哥避无可避，硬着头皮撞上2车之时，阿 Sa 在关键时刻做出神奇反应，利用老哥撞开的缝隙成功通过。经此一撞，老哥元气大伤，阿 Sa 乘胜追击，上去就是一个贴贴，一个完美的 PIT， 顺利将老哥截停。然而车未停，老哥已经从副驾窜出去了数米远，率先开启了跑酷模式。或许是肾上腺素爆发，老哥和他的乘客将阿 Sa 彻底甩开，直至消失不见。但有意思的是，当阿 Sa 调来汪汪队进行追捕之时，居然从看热闹的人群之中找出了2位逃跑的老哥。至此，这位6星大佬落网，失去了自己最后的自由，而他因为超速行驶、逃离警察、刑事破坏等多样罪名，最终被判处了2年监禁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在此友情提醒各位，本视频为反面案例，请千万不要模仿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最后的自由，我们有缘再会。